哦，我知道了，它这个有窍门的，再来。等一下，刚才就是这个衣服钉子太长了，先慢减速，然后对绕弯，然后再走，对这个速度就对了。没叫，然后过来完了之后，这边走这边，要赢了，就从这儿走。哎，对，这个斜线走得非常漂亮。然后还没有出赛道，我压到他头了，但是他没叫，可以，因为他的发声位置就在他的嘴巴上，所以我压住他的嘴巴，他就不会再叫了。还没叫，漂亮，漂亮，漂亮！哎呀，没叫，我可以倒点车，没叫。他想叫，但是我压住了他的嘴巴，他叫不出来。好了，通过。啊，好累啊！